徐良和小诸葛沈仲元来到院里一看，对面站着个高大的僧人。僧人呢，就是和尚。见此人，身高9尺挂领，不足1丈，长得相貌凶恶，身体魁伟，5大3粗，手一伸跟蒲扇似的，2只脚好像2只旱船，胳膊好像房顶，大腿好像房驼，穿着又肥又大灰布僧衣，腰里头系着丝绦，都有核桃粗细，打着蝴蝶扣，双垂灯笼穗，半截白布高装袜子，千层底儿开口的僧鞋，这脑瓜剃的是锃明刷亮，头顶心有9个香疤。香疤是什么呢？就是拿香烧的那疤了，这叫受了戒了。根据这受戒的程度，就知道这和尚的身份高低。这脸好像一张铜锣，满脸都是大疙瘩。这张脸呐，黢黑的，跟包的人可以相比美。2道9转狮子朱砂眉非同两鬓，一对大环眼往外鼓鼓着，秤砣鼻子，鲶鱼嘴，挺厚的嘴唇，脸蛋子新刮的是去青锃亮，太阳穴鼓鼓着，瞳孔之中放出2道光芒。要不这个练武的人呢，瞒不了人，内行人一看就看出来，这个眼神跟一般人不一样，功夫越高眼睛越亮。要不怎么一形容说眼赛金灯？什么原因呢？说明他精力充沛。看年纪也就在45、6岁，声音洪亮，在那钉子步一站。徐良不认识他是谁，暗中思想，我没见过这和尚，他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难道说是仇人？背不住，老心儿就想到了刚才在招福类，我这一献龙边信票，结果暴露身份了，老百姓都知道我是谁了，大概他听着这风找到这儿来的。其实啊，徐良真聪明，他就猜对了。老心儿看罢多时，来到和尚面前一抱拳：“师父，是你要找我吗？”“阿弥陀佛。”大和尚往下退了2步，上一眼下一眼，看了72眼。不错，贫僧就是来找你。你不就是徐良吗？正是撒西生。但不知师父贵上下怎样称呼？你在哪里出家？找撒西生有什么事情？徐良啊，你甭问我是哪儿来的，我这个人明人不做暗事，我是受人之托来取你的脑袋。让我费事不？要让我费事，我亲自动手；要不让贫僧费事，干脆你把刀拉出来，自己抹了脖子。和尚说着话，在腰里一伸手，拽出个油布口袋，看见没？我把你的人头装到口袋里，把你五官用水银喂上，以免它腐烂，就带回边北。徐良一听，好像没乐了，哎呀，心说什么人都有啊！
这和尚说话真不怕风大扇舌头，摘我脑袋来了。老仙儿一点都不生气，把脑瓜一拨了。我这个脑袋这么有用，还得装到口袋里，还得用水银把它喂上，带回边北。那么请问你受谁之托呀？哪一个叫你来的？难道你就不怕我摘你的脑袋吗？废话少说！大和尚火往上撞，把袖面一挽，把丝绦勒了勒，就想动手。沈中元一看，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，这和尚也太粗野点了，那为点什么呢？也不讲明理由，过来三下五除二就想动家伙。没想一是在我家呀，我能答应吗？沈仲元赶紧过来解劝，师傅等一等，等，你消消气儿。我说出家人，你好来的无礼，你是三宝的弟子，皈依佛门，就应当早晚三朝拜，佛前一炷香，慈悲为本，善念为怀，普度众生，你这就对了。你跑到这杀生害命来了，就冲你说这几句话，你就不够一个和尚。再这一说，我问你，这可是有砖有瓦有王法的地方，难道你杀人就不偿命吗？你就不知道国法的厉害不成吗？如果你是个疯癫之人，今天我不怪你，给你俩施舍钱，赶紧滚开了吧，不然的话你可是自讨无趣。沈中元，你认为我是疯子？你猜错了。贫僧一不疯二不傻，我是明明白白的。刚才我说的话一点都不假，确实是受朋友之托来取徐良的脑袋。我再告诉你，我是经此路过，赶奔开封，我做梦也没想到在华阴县遇上他的，这就省了老僧很大的麻烦呢。我在这儿把他脑袋摘着走多省事儿，还省着奔开封往返徒劳了，这不是天意该着吗？怎么我就在招福类下边遇上他了呢？你沈仲元撒鼻子眼少出这口气儿。贫僧我这个人办事向来是小葱拌豆腐，一清二白。我找徐良就是找徐良，我跟你姓沈的一点瓜葛也没有。你不要自讨无趣，假如你要跟着在里头掺和，我对你可不利。沈仲元一乐，和尚，你既然敢口出狂言，又不疯又不傻，你张嘴闭嘴要徐良的脑袋，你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大概你有点不服气儿吧。和尚说着话，回头学摸了一圈，学摸什么呢？他要找点东西。他一看这院里啊，有石墩子，有石锁。因为沈仲元是练武的家庭，没事早晨起来抓过石锁来扔几下，活动活动筋骨。一般练气功练硬功的东西都有，就在这院堆着呢。再看这和尚一伸手拎起一个石锁来，掂量掂量88斤。因为他老练，心里头有数，这石锁就算中号的。再看这个僧人把石锁提起来，用手点指，你们两个人看见没？徐良啊，你脑袋再硬，有没有这石锁硬？你一上眼，我就凭着这个来摘你的脑袋。开呀！咔！这一掌把石锁打成6瓣。
宅子里的家人吓得一缩脖子，你说这家是人吗？这巴掌怎么比铁锤都硬？和尚哈哈大笑。徐良看见没？徐良啊，一点都没害怕。你还会这么两下子，这算个什么呢？这要到了我的山西太原府祁县徐家庄，也嘛说是成人，就是小孩子都会练的。穿着开裆裤的小孩子练那石锁比你这都成。你才打6瓣，那小孩那一下能打成8瓣。你胡说八道！徐良啊，你跟我耍什么贫嘴？邪无走击掌，过来就打。徐良一闪，和尚紧跟着又是一招，又一闪，他又是一招。徐良一想，这和尚有来历，看这样不打是不行了。老媳儿把大衣赶紧闪掉。我说出家人，再一再二，可不能再三再四。既然你如此无礼，可休怪我山西人得罪了。唰！徐良往下一踏腰，晃2倍，大战凶僧。沈仲元家里的伙计，连姑娘沈春莲在迎面围托，都在这看热闹，一个个捏着一把汗。一瞅这和尚太厉害，把2个大巴掌抡起来，呼呼呼，刮定风声。别看坨大，十分的灵巧。明眼人明白，这使的是铁砂掌，打在徐良身上骨断筋折。就明知道徐良有能耐，也替着担心。徐良跟他大战了10几个回合，暗挑大指罢了。这和尚果然是有两下子，使用的全是铁砂掌鹰爪力。他练过马前一定金，马后一定银的功夫。但是徐良呢也不明白，为什么这个出家人不肯报名，也不愿暴露他的身份。他刚才说了，受朋友之托来摘我的脑袋。他朋友是谁呢？哎呀，我得罪的人可太多了，这猜不出来。老媳儿一想，今天只有一个办法，用我的决意把他扶住，才能问出实情。要说徐良的决意，那可太多了。首先说那把金丝大环刀，徐良会八卦万圣金刀的刀法，真要动了家伙，那就得出人命。另外，徐良的决意都在暗器上头，双手发镖，双手接镖，双手打飞黄石，双手接飞黄石，一手3暗器，打得太准了。但是徐良轻易不使用，他看对方的，对方不亮家伙，他从来不亮，但能使拳脚就使拳脚，因为这玩意儿有尺寸，不至于把对方置于死地，除非是诚心。老媳儿一想呢，干脆我用个绝招吧，不把他降住不行。徐良这个绝招太多了，这都是跟云中鹤、魏征和金睛好斗梅良祖学的。而且徐良呢，见着什么人就跟人家学什么招数，揽天下的武术于一身呐，然后取其精华，又把它编串成武术。要不怎么说他满身都是绝的，他练的招一般人都不会。他打定主意之后，跟这和尚大战到30多个回合，就见老仙徐良脚尖点地，噌，拔地而起，就像燕子那么轻巧。
大和尚抬头一看，徐良蹦起来有1丈7、8尺高。说蹦起这么高干什么？要练绝招了。就见徐良左胳膊一抱自己的脑袋，右胳膊平伸，2条腿，左腿朝下，右腿盘在左腿上头，就这姿势，这个好看劲儿就甭提了。往下一落，直奔大和尚这秃脑袋来了。这可不是为了好看，这是一种绝招，叫铁拐李倒下天踢。他那右腿伸着来蹬这和尚的脑门子，真给蹬上，骨断筋折。说时迟那时快，歘就到了。和尚一看不好，哟，往旁边一闪，上当了。为什么徐良1条腿盘着，1条腿伸着呢？如果伸着这条腿要把你蹬上，那就是蹬上了。要蹬不上怎么办呢？这条腿就变成了问腿。问呢，就是问话的问，意思就是说问问你往哪儿躲。你要一躲，告诉人家了，他盘着那条腿就伸开了，这条腿是真的，才蹬你。这大和尚往左一闪，暴露了。再看徐良，歘，一撤左腿，把右腿伸直了，奔和尚头顶心就是一脚。他都练过踢百木桩的功夫，像水碗那么粗的百木桩，让徐良这脚蹬上就折，石桩子碰上就断，何况是人呢？和尚还没见过这种招呢，啪啪这2下把他吓得真魂出窍。哎呦！说声不好，脚尖踹地，身子往后一仰，使了个金刚铁板桥。这和尚歘一声躺地下了，摔了个仰面朝天。要不这么样的话，这一腿躲不开，把徐良的2只脚全给躲开了。徐良暗挑大指罢了，哎，这和尚不简单呢，躲开我这2条腿的不多呀。老兄心里头有底儿，你别看躲开这个了，还有觉的呢。正好和尚仰面朝天躺地下，徐良歘双脚落了地了。落地可是落地，没往砖地上落，往他肚皮上落。他正好躺着，大肚子朝上，老兄这2只脚奔肚子蹬上来了，要蹬上梆就冒泡了。这和尚刚躺下一看，徐良双脚蹬来，说声不好，用脚后跟一蹭这地，噌往上窜了一轱辘。徐良2只脚蹬空，这回踩在真地上，咔这一下把院里铺的方砖全都钉碎。足见徐良腿上多大功夫了。老兄一说呀，这招也躲开了，还有呢。再看徐良顺势而下，磕膝盖往前一使劲儿，2腿一屈，可跪下了，用2个磕膝盖点这和尚的肚子。这玩意儿就是连续动作，啪啪啪，不容你恍惚。和尚刚往上一挺，躲开那2只脚，没想到磕膝盖就来了。和尚一看不好，我娘的，又使劲一串，磕膝盖没点上，也点到砖上了，又点碎了2块方砖。徐良也有点急了，能连续躲开我这么几招，足见这个对手的武功可够了不起的。别看腿全都失败了，徐良还有胳膊呢。他用2只胳膊肘，奔和尚肚子又来了，胳膊肘给拄上也得冒泡。
和尚一瞅，我娘啊，这都什么招？用全身的力量又往上一送，徐良的俩胳膊肘走空了。空可是空，他把俩胳膊一竖，两只手又上来了。这一招叫黄鹰抓兔子。这两只手伸出来，正好扣到和尚的脖子上头，砰！牢牢的掐住。和尚再想动还是势比登天呐。再看徐良，双腿一飘，直摇杆，他站起来了，把和尚一抡，在这院里轮着转了3圈啊，好像没把这和尚抖了散了，一翻腕子把他举过头顶。沈仲元在旁边一看，哎呦，把大腿一拍，罢了，我这位徒侄的能耐可太大了。你别看他跟我师兄学的能耐，现在我师兄云中鹤魏真6个捆在一块儿也赶不上他这徒弟。这就有状元徒弟，没有状元老师。年轻人可了不起呀，那要是练起来，一日千里，进步的太快了。沈仲元在旁边这个赞成劲就甭提了。徐良把他抡了几下，举过头顶，又轻轻的把他放下。和尚有点站不住，像喝醉了酒似的直晃荡。等他站稳当了，徐良往下一侧身，气不长出，面不更色。师傅，刚才咱2个人开了个小玩笑，我礼貌不周，请老师傅原谅。大和尚傻了眼了，圆睁2目，半天没说话，这心里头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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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跳成一个了，又怕又气又羞又恼，说不出来什么滋味。徐良啊，你都使的是什么招？就是乱七八糟一大堆，我也不知什么招。来来来，山下我跟你拼了命了。又往上闯。徐良一乐，老师傅，我说咱俩打了半条糊涂仗，我也不知道我什么地方把你得罪了，你也不分青红皂白过来就伸手，我你能不能报个名字？你为什么要摘我的脑袋？我也唠个清楚，让大家也听个明白。哎，你少说废话，把我赢了，我服了，我全告诉你。你不彻底把我赢了，我是不能说你结账吧。2次跟徐良站在一块儿，徐良一想，这种人能治一服不治一死，我非叫你服了不可。咱们简短结束，一伸手没20个回合，让徐良使了个顺风扯大旗，正好蹬到和尚腿肚子上，一个跟头出去了。和尚不服劲儿，第3次又冲上来，跟徐良动手，打到30几个回合，徐良使了个黑狗钻灯，咵！这招可厉害，把和尚又钻了个跟头，一共摔了他6个跟头。这和尚彻底服了。不服高人有罪啊，他不起来了，在地下躺着。徐良，我服了。我没想到我遇上这么高的高人，死也瞑目了。你后头背的是刀不？你把刀亮出来，给出家人来个痛快吧。来了，我死也闭上眼了，痛痛快快我升天。徐良一听好像没乐了，过来把他给搀起来。出家人，我可不能干这种事，咱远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我岂能杀生害命呢？师傅，赶紧请起。沈仲元赞成徐良，有出息的人都是这样，你得心胸开阔，鼠肚鸡肠，能成侠客吗？小梁子岁数不大，
办事情叫人可亲可佩呀。所以呢，他过来也跟着劝，王熙正过来也跟着劝。这和尚红着脸，这才跟着进了屋。家人们也不好乐，哎呀，心说这位出家人真是自讨无趣，叫人摔了一顿跟头，这回摔老实了，大概舒服了吧？哎，你看刚才那胸劲简直装不开他了。但是当仆人的敢说什么呢？打过手巾板的和尚把脸擦擦，大碗茶给他沏上。徐良这才问：刚问师父，出家在哪座高山，哪一座古刹，贵上下怎样称呼？能不能上下来？哎呀，惭愧惭愧呀！大侠客，全怪我这人呐，不怎么地。我是2老钱买1碗兔子血，贵贱它不是东西。要问我有个小小的绰号，叫金臂罗汉，名字叫武申。我出家在昆仑山小西天八角台卧佛寺。我告诉你，我这次确实是受人之托，是这么回事。和尚等说完了，徐良这脸呐也变色了，连沈中原、王熙正全傻眼了。哎呀，这里边还有这么些复杂的事儿。那要说什么事儿啊？武申没瞒着，原来现在山西以北靠着西夏有一座山，这座山叫阎王寨，山上有个总辖大寨主，这个人自立为天德王，挑起大旗要造反，姓黄，叫黄伦。天德王黄伦利用西夏国的支持，花钱笼络天下的英雄，什么江洋大盗、海洋飞贼，出名的出家人、道人、尼姑、贱尼，请去了将近1000来人，召开了一次南北英雄会。在这个会上啊，天德王黄伦宣布，他最恨的就是徐良，说当今绿林人的死对头就是这个白眼眉。我要求各位想方设法能把咱们这个眼中钉给去掉，哪一个把徐良的脑袋给摘下来，我给黄金3万两。你要是出家人，我给你重修庙宇，另塑金身；你要是普通人，我给你买房子置地。你愿意当官，我禀明西夏国王，加封你的官职。你们哪一位能办到这个事儿？这个武申呢也被请去了，这个会他也参加了。因为这个天德王黄伦呐海交，他手下有一个帮手叫金彪侠林玉。这金彪侠可了不起，要讲究打镖不次于徐良。到了后文书，徐良大闹阎王寨，金彪会金彪，就是站的那个林玉。这林玉跟武申挺有交情，所以呢武申也到了阎王寨。黄伦跟林玉就跟武申说如果你要办成这个事儿，咱就不让外人了，那黄金3万两啊，你那昆仑山卧佛寺八角台也该重修了，你到那儿把徐良脑袋一摘回来，这玩意儿你得了，这有多好呢？这武申呢为财所动，就犯了财迷了。
另外他也想见识见识怎样一个白眼眉，因此今天才在此相遇。